他出去了，我不是跟你说了吗？他出去了。我知道，我就是单纯的跟你打一声招呼。你好，大哥。 特别特别的晕，我有点走不动了，能不能借我在这儿待几分钟？待几分钟就可以了，谢谢。如果你脑子晕的话，我觉得你是体内缺乏解酒酶。嗯，我建议你去医院挂一个号，好好的检查一下。好，没问题，没问题。我明天一早就去挂号。